如今，在新的精准医学和再生医学浪潮中，越来越需要储存用于临床试验和患者治疗的对温度敏感的生物样品。然而，用于超低温存储的冷柜通常体积庞大，难以搬运，并且对电源有特殊要求，这限制了它们在临床环境中的使用。现在有了供临床使用的完美的超低温存储解决方案，可以放在任何地方，非常方便。来自 Stirling Ultracold 的便携式 ULT25NEU 具有紧凑可靠的自由活塞式 Stirling 发动机，能够无比安全地存储您的样品。存储温度范围广泛，从-20到-86摄氏度。ULT25的重量仅有46磅，方便运输，可以很容易地放在工作台上，几乎可以放置在任何地方。无论是存储用于创伤护理、干细胞和生物治疗的样品，还是远程样本采集， ULT25可以插入全球任何类型的电源插座中，甚至可以凭借汽车适配器的直流电源而工作。想象一下，安全地提供精准医学服务，收集对温度敏感的样本，在几乎任何远程地点，在全世界，多么自信！而且还可选择监控和数据记录。现在有了 Stirling Ultracold 的便携式超低温冰箱，这一切成为可能。